不好意思，不澄清，不澄清。你一个富家公子，拿几个臭铜板打发要饭的呢？你可别挠我呀！这么的，这么的，这么的，你留我一条命吧。 郎君，请喝茶。果然，点茶不是一朝一夕能学会的功夫。我从前可没喝过这么好的酒。哇，上芬迪的装甲和陈列酒的瓶子好了。